经过四天的激战，2017红叶杯棒球精英赛8月6号下午在卑南国小办理闭幕典礼。那么红叶哈，我们棒球精英赛，延长了一个礼拜。那么今天呢，风调雨顺，这个可以说是天气非常的好。虽然天气也很热，但是我们所有的棒球选手呢，可以说是斗志呢非常的高啊，也表现了我们棒球的精神，我们运动员的精神。所以我想说是，红叶杯呢，慢慢的，除了说是我们本地呢台湾省各棒球精英的一个很好的棒球交流，也希望说是两岸三地将来甚至于我们再扩大办理。当然这个就必须要我们各位呢乡亲呢我们台湾的民众呢大家呢都能够来支持。大会颁奖给各组优胜球队及选手，青棒组已在8月5号提前颁奖，青少棒组第一名卑南国中，第二名华人国中，第三名忠孝国中，第四名高泰国中。个人奖项最佳打击卑南严大卫，最佳打点卑南陈培明，最佳投手卑南林少恩，最有价值球员卑南赖丁志，最佳教练卑南黄桂玉，全垒打奖太原杨佩成。少棒组第一名新生国小，第二名福林国小，第三名卑南国小，第四名忠孝国小。个人奖项最佳打击福林林成伟，最佳打点福林曾伟文，最佳投手新生杨松儒，最有价值球员新生杨黄博宪，最佳教练新生朱国元，全垒打奖福林徐少宇。社区少棒组第一名长滨之星，第二名铜锣社区。个人奖项最佳打击铜锣张凯军，最佳打点铜锣杨东宪，最佳投手长滨潘伟杰，最有价值球员长滨林承恩，最佳教练长滨陈明志，全垒打奖长滨陈真。黄倩采访摄影。